万门大学的同学们，大家好，咱们接着来学习第49讲权益工具与金融负债的区分。这一节给大家说一说这个区分的一些原则。好，咱们看到说这个金融工具啊，可以分成权益工具和所谓金融负债。那在这样的情况下，区分是有一系列的原则。站在咱们考试的这个要求的情况下，咱们能够把握到这些原则，能够理解，能够吃透，会用这些原则去判断，说这一项这个金融工具到底分成金融负债还是划分成权益工具。大家能把握到这个程度也就可以了，不存在说按照咱们这一块准则的内容说出个题目让大家核算核算，应当说不太会。大家对这些原则的应用和理解是这一块学习最重要的一部分内容，所以大家要知道。好，那我们说到这个金融工具是指形成一个企业的金融资产，并形成其他单位的金融负债或权益工具的这样的合同。当然这个好理解，为什么呢？因为咱们这个资产要么是和负债对应，要么是和这个权益对应，对吧？我们这个资产嘛，要么是和这个负债对应，要么和权益对应，它总得有这个对应的项目。那咱们这个就讲说，一个金融工具如果一方是资产，另外一方它要么是负债，要么是权益。给大家举两个例子，其实挺好理解。一个就讲说我们本企业发行股票，在本企业发行股票的情况下，比如说那对于本企业而言，那这股票这就是一项权益工具，对吧？我们发行股票嘛，是一项权益工具。那对于买本企业股票的这个交易对方企业而言，那因为他们买了我们的股票，所以它就是一项金融资产，对吧？这就是对方金融资产和我们本企业权益工具，这不相对应吗？对吧？这是合理的。另外一个就讲说这个金融负债的情况，那也比如说这个本企业除了发行股票，我还发行债券。那本企业发行债券，那对于本企业而言，那形成的是金融负债，对吧？我们本企业发行债券，这个不是权益工具，这个是形成本企业的负债。但是对于也是交易的对方买这些债券的企业而言，那是人家的金融资产，这个没问题，对吧？所以讲说我们的金融工具就是分成权益工具和这个金融负债，并且权益工具和金融负债是和对方的这个金融资产相对应。相对应的情况下，金融资产一般不会错，对吧？比如说我们交易性金融资产，这是典型的金融资产，这个不会错，一般不会。当然说在这个负债和权益工具两者之间进行划分，这是有很多这个原则或者叫很多道理可讲的，也是咱们考试的重点。当然如果吃不透，那这块也是考试的难点，就是讲说指出一项这个金融资产，或者要指出一项这个金融工具，让这个大家去区分，说我们到底这是权益工具还是金融负债。说白了就是我们是权益性的还是这个负债。所以说在这样的情况下，这一块内容主要是解决这个事儿。好，那就讲说这个分类。那基本的这个金融工具，比如说债券、股票等等，衍生金融工具说包括这个期货、期权、认股权证等等。咱们所谓讲说这个衍生一般就是站在咱们考注会的角度上说，简单理解就是比如我们原生的这个金融工具是股票，那根据股票我们有可能衍生出这个所谓讲什么期权，包括认股权证，对吧？都跟股票相联系。比如说我们发行股票，同时附带这个看涨期权，就讲说股票未来涨到多高的这个价格，我们以一定的这个相对低的价格把这股票再买回来，这个就是股票嘛，这相当于是原生的金融工具衍生出来这个期权的问题。然后包括我们这个认股权证前面说到这个可转换公司债券，对吧？说到我们认股权证既可以理解成它是和这个我们的负债，就是这个企业的这个债券一起发行，为的是让我们这个债券更好卖一些。简单来说啊，就是原理上就讲说附带认股权证是为了让企业的债券更好卖，能卖的价值更高。当然认股权证未来和这个企业的这个债券一起涉及到该转股要转股，对吧？这个前面咱们可转债也说过这些事儿。好，那说到这个核算，说企业发行金融工具，说应当按照该金融工具的实质以及金融资产
金融负债和权益工具的这个定义。所谓讲定义，就讲的是这个区别，说这个分类的原则，在初始确认时，将该金融工具或其组成部分确认为金融资产、金融负债和权益工具。我总说这个地方其实金融资产不是咱们的考点，就是至少不是考察的重点，重点是在这个地儿，就是这个金融负债和咱们这个权益工具的划分，所以也是咱们后面展开这个是要说的这个内容。好，说金融负债是指企业的下列负债，向其他单位交付现金或其他金融资产的这个合同义务。这个第一条跟第二条大家对比起来看，第二条讲说在潜在不利条件下与其他单位交换金融资产或金融负债的合同义务，这个都是合同义务，但是其实不是太一样。我们第一点讲说其他单位这个向其他单位说交付现金或其他金融资产的合同义务，这个就讲说我们这个合同义务啊，就是我们交易双方直接签的，没有什么就是所谓讲什么潜在有利不利啊，这个没有这些因素，就是我们直接签的。就比如说那企业有发行债券的，就有买债券的，那到期就要还账，对吧？要还钱，所以这不就是相当于像交付现金或其他金融资产的这合同义务？那我们买这个债券时，这个协议就是这么签，这就没问题。这相当于是直接形成的，这个第一点。第二点啊，其实表达意思是间接形成的。怎么叫间接？就是说在潜在不利条件下，说与其他单位交换金融资产或金融负债。这比如说我们有这个未决诉讼，就是讲说打官司嘛，用咱们的话说，如果我们这个诉讼输了，我们就要给这个对方支付多少的这个金融资产，或者是承担对方的这个债务。在这样的情况下，就叫说我们是潜在不利条件下，并不是说双方本意达成的，说我们直接签吧，就签成这样。如果说直接签成这样，那就不涉及到未决诉讼的问题了，对吧？那大家都谈的这个很融洽，也不涉及到官司的问题。所以讲说潜在不利条件下，这个意思是讲间接。第一点是直接，第二点是间接。好，说这个第三点，说将来需用或可用企业自身权益工具进行结算的这个非衍生工具的合同义务。这个就讲说需用或可用企业自身的这个权益工具。当然这个比如说啊，用的是企业自身的股票，对吧？这是最简单的权益工具。说这个进行结算的非衍生工具的这个合同义务，这个地方其实咱们前面讲这个金融资产，具体到交易性金融资产的时候，说到过这个衍生和这个非衍生的问题，就是这个地方说到过衍生和非衍生的事儿。那这个地方我说，如果我们衍生的怎么处理，这个非衍生的怎么处理，对吧？这个咱这儿就不展开说了。如果大家回忆不起来，去看看前面的那个内容。这个地方不跟大家强调这个衍不衍生的问题，包括后面也是，后面也会涉及到衍生、非衍生。但是我就说，站在咱们金融负债的这个角度上去看，衍生跟非衍生不是区分的依据，大家不要把关注点关注到这个上。这个和前面金融资产是强调说这是衍生的还是非衍生的，那核算思路不一样的。那个地方大家要关注衍生、非衍生。这个地方衍生与否并不是个重点，那就讲说那什么是重点？比如咱这第三点，而是后面这个后半句，说企业应根据合同将交付非固定数量发行方的自身权益工具。这个地方大家要注意这个，一个叫做固定数量，一个叫做非固定数量。当然咱们这个地儿是非固定数量，这个非固定数量和固定数量的这个区别是咱们金融负债这个地方最重要的一个区分的原则，或者叫一个考点。大家考试的时候我就说，别看衍不衍生去，一定要看是什么数量的。如果像这个地方他就讲说这是非固定数量的发行方的权益工具，那它就是金融负债。如果说是固定数量的，那就是权益工具。这个地方大家可以想象是这么去理解，就是讲说如果我们约定到未来交付的那个时点，或者叫交割的那个时点，我们给对方付的这个股票说是固定数量的，不是这儿，是固定数量的，那大家就可以想象说，那就相当于我们从签这个合同的这个时点开始就已经确定了将来有多少固定数量。比如说对应的是股票，是这个股份有限公司，我们是有多少股要给人家，对吧？我们在签的这个时点就已经确定未来交割那个时点给人多少股。
在这样的情况下，其实我们股票数量不变，股票数量不变，其实表达的是说交易的对方在本企业的这个净资产里享有的这个份额，这个份额不能随便变，对吧？所以我们要固定数量，所以表达的是交易的对方在本企业的这个净资产里享有的份额。那如果说像咱们这个地方说非固定数量，非固定数量为什么不行呢？大家可以想象说，那我们现在也签这个合同，说在交割的时间我要给对方一定数量的股票付出去，但是这个一定数量是怎么讲呢？是讲说在相对于交割的那个时点的这个金额是固定的。比如说我们在交割那个时点，我们要给他价值100万的股票，如果我们的股票是1块钱一股，我们就要给他100万股，对吧？如果我们股票到交割那时间，股票价格上去了，我们变成10块钱一股了，那我们就只用给他10万股。那甚至说我们股票价格更高，我们100块钱一股，那我们就只用给他1万股，对吧？等于相当于是我们到交割那个时点付给对方的这个对价的金额是固定的，但是折成咱们的股数就不确定，要有赖于看本企业的股票到时候是升值还是贬值。如果说贬值贬的1块钱以下了，那给人的更得多，那100万股还不够了，对吧？给人还付的得更多。所以在这样情况下，就相当于我们非固定数量的股票，那不是股票了，那就是我们一个固定的对价的等价物，而且我们的对价是固定的，就是像我举例子说，我们100万人民币的这个对价是固定的，但是折成股数不固定。所以股数不固定的情况下，表达不了说在这个本企业享有净资产的份额，那它还上下波动的还很厉害，对吧？所以就讲说，那就直接理解为非固定数量的股票就是固定的对价的一个，可以理解成叫做现金的这个等价物，或者叫现金的替代品。所以在这样情况下，那它不可能表达成权益工具的意思，或者叫不能满足这权益工具的定义，那就只能是划分为金融负债。这个是咱们这个地方一个核心的处理的原则，后面还会再反复说到。好，下面说这个第4点，将来需用或可用发行方自身权益工具进行结算的衍生工具的合同义务，这个也是不要关注这个地方，衍不衍生不要管。说但企业以固定金额的现金或其他金融资产换取固定数量的自身权益工具的衍生工具合同义务除外。大家看这个地方，他就说，但是就是相当于这种情况是要除外的，也就是说我们这个固定金额的现金或叫做这个其他金融资产换取这儿很重要，固定数量的自身权益工具，这就是我前面说那个，我们权益工具的数量固定没？固定了，对吧？这个地方固定了，那这个就是权益工具。是权益工具的情况下，人是说了，但是这个除外，相当于把权益工具的这些可能性排除在外，那剩下的不就金融资产了吗？所以说剩下的这个将来需用或可用发行方自身权益工具进行结算的衍生工具的合同义务，没有底下这些情况，这些情况排除除外的，那就是咱们的金融负债，这个就理解的到位了。所以这个地方就讲说固定，然后特别是我们的这个固定数量自身权益工具，只要是固定数量自身权益工具，那我们就是权益工具，我们把它这个权益工具排除掉，剩下的是这个金融资产。不对，靠，这个固定数量的自身权益工具，这个就是划分为权益工具，我们把这种情况排除了，剩下的是咱们的金融负债。好，接着看，权益工具是指能证明拥有某个企业在扣除所有负债后的资产中剩余权益的这个合同。这个就是我刚才跟大家说，大家理解成这个就是表达的在本企业，在发行方，在本企业享有这个净资产的固定的比例的权益，就是这个地方说的叫做扣除这个所有负债后，这不就是净资产吗？对吧？净资产中剩余的权益，就是在我们本企业的净资产中享有的份额，这个理解为权益工具，这没问题。同时满足下列条件的，发行方应当将发行的金融工具直接分类成这个权益工具。第一点，该金融工具不包括交付现金或其他金融资产给其他方，或在潜在不利条件下与其他方交换金融资产或金融负债的合同义务。这个地方说的不是
前面咱再说那固定不固定的问题了。这个地方是讲说，咱们讲金融负债的第一点和第二点的时候，就说如果说我们直接的协议就是这么签的，我们就要给对方付现金或付资产，这是一种，这是金融负债没问题。还有一种是说我们直接没签，间接形成的，比如说由于这个未决诉讼导致的，在潜在不利情况下要给对方去付出这个现金或者是资产，对吧？这个讲说，如果存在这两种情况，那就是金融负债。这个地方也是说要不包括这个这样的情况，相当于是把它排除在外了。这个地方说的是不包括嘛，对吧？相当于把它排除在外了。说如果这个不包括这样的义务，就是说这个金融工具里我们不包括这个金融负债的内容，不包括金融负债的内涵，那我们就把它划分成权益工具，就是上面这个划分为权益工具，这个就对了。好，第二个，将来需用或可用企业自身权益工具结算该金融工具的，如该金融工具为非衍生工具，不包括交付可变数量的自身权益工具进行结算的合同义务。这个地方大家也是，这个所谓讲说不包括，又是把交付可变数量自身权益工具这合同义务把它排除出去，剩下的叫做不包括这样的义务的，对吧？那不包括的就是咱们的权益工具。如果说这个包括的是交付可变数量，那就是金融负债。这个地方大家还是要看这个到底是不是可变数量，而且不但是不是可变数量，这个准则的原文的表达往往用的是排除法，我们把其中一种情况给它排除了，剩下的就是另外一种情况。这是咱们准则这个写的时候就往往喜欢用这种排除法。所以大家一个要看这个数量可不可变，再一个前面要看这个它到底是包括了还是不包括。因为像这个地方可变不可变，像包括不包括就差一个字，然后咱们真是做成选项让大家去选，那这其实说句实在话，用咱们纯应试的角度上讲说，那比如叫什么叫题眼，对吧？叫考试的这个一个选项的这个核心的这个考点，那其实就在这俩字上。别看说剩下那么些字，那么些字其实都是当绿叶的，真正的红花就在这些地方上。大家要这个格外的小心，如果这种题目去出个选择题的话，说这是第一种情况。第二种情况又说如为衍生工具，说比如认股权证，说企业只能通过以固定数量的自身权益工具交换固定数量金额的现金或其他金融资产结算该金融工具。这个地方也是讲说，如果是这个衍生的是怎么办呢？说企业就只能通过以固定数量的自身权益工具交换固定数量的金额。这个叫什么？叫做这个所谓说我们固定的金额固定了，因为事实上我们付给对方，我们无非是两种这个思路，一个是我付出的对价，对吧？这个东西我把它固定住，固定住之后等于我股票股数像前面说的不固定，我们对价固定，股数不固定，就看交割的那个时间我股票价值高还是低。如果说是高的话，那给的股票数量就少；如果说那个价值低，那给的股票数量就得多，对吧？这就是一个思路。再一个思路就是这个地方讲的，说我这个数量固定了，我们数量固定的这个情况下，我们的金额也固定，那就相当于我们对价固定了，对吧？对价固定完，我们这边交付股票的金额也固定。只要股票的金额是固定的，表达的是我们在本企业在发行方这个净资产中享有的这个份额，这样的情况下就是以固定换这个固定金额的对价，或者叫做以固定金额的对价换固定数量股票都可以，反正就是固定，两者之间都固定。在这样的情况下，说我们现金或其他这个金融资产结算该金融工具，那我们就是权益工具。所以这个地方就回到前面说的，大家不要关注说这是非衍生，说这个地方说这是衍生，说那这个衍生跟非衍生我们核算思路是反着吗？不反。好，我们还是要看这个股票，就是叫做交付固定数量的股票还是叫做可变数量的股票，咱们核心原则在这儿。好，咱们这节课主要跟大家这个说一说这个核心原则。好，咱们这节课就到这儿，谢谢大家。